话我们看的会自卑，哦，原则上我们是中小企业，所以有一次因缘机会，就是在高雄那个冒险那边所办的一个活动，他拍写时间到，那我这边后面再做个 MD 冒险那边办的一个活动，他就是讲说，中小企业如果以小博大，然后网络行销的重要性，如何用最少的钱，发挥最大的效益，那一堂课呢是一个蔡顾问，那是汽车公司那个冒险这边在请的一些讲师我原先是认为说跟那个 CPC 相关的那些讲师一样的可能就是一些想法理论这样子但是听完他那边相关的课的时候，我就跟他谈，我们公司也有 mark 也有品牌为什么跟国外的那个比较会差那么多我们可不可以合作一下你先辅导一下然后我要相关的这一些品牌的运作那个讲师那边大概就直接很具体很实际的就提供了很多的信息品牌 logo 原先公司是一个大 B， 这边上面绣的不晓得有没有公司的 logo， 是因为时间到了就把它关起来那个 logo 连德国人看到跟法国人看到他都竖起拇指他看到公司那边看到那个相关的那些品牌的 story 都站了很久这个就是台湾的那个软实力，相关的这一些品牌的那个整个重建那个部分来讲要设计较好的，我跟你介绍要钱找商业师，我们今天给较有遐好的安尼所以说就所谓的去申请那个所谓的品牌重建计划那后续的相关的一些整顿 loss 因为相关公司的产品又有未来性所以说在开发产品的部分比如说也是经由那个一些讲师部分那边提供的信息什么 ICT 产品智慧化啦 SBR、CITD， 而且最近都是弄脸所以说公司这边开发的一些产品，还有品牌重建还有所谓的网络行销，就是关键字的部分也从顾问那边提供，就是说需要哪一些职能技能的人，把他找进来，然后怎么做所以说以目前公司的那个产品的这些关键字不会输给那个目前跟公司相关同业的第一名、第二名很多产品都跑到前面去所以说这个部分的话就是我们是要分享大陆的刚刚都没有讲到大陆。那在大陆的部分有2次相关的经验因为初期我们在做一些控制的产品的时候一样我就刚练的那个顺口溜，所以初期刚开放的时候有过去大陆，然后设一个点在福州然后要找就找最大的，就找国营厂最大的那个电机厂，民营厂最大的电机厂，然后直接找老板跟他们讲，就是说你们这边的那个遥控器不能用了要的话你就用我们台湾的台湾的遥控器怎么用就是拿在手上用力给它摔下去，摔到4分5裂连电池上盖全部都滚开，然后再装起来，照样遥控所以说这个部分的话，在那边就是初期蛮好赚的都用空印的但是也很快到第6年福州那边的那个经理就跟讲说，吴总你看我们的这个产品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我就东看西看，我看不出来讲那个物件不是安的都一模一样所以说那个部分的话，后续的话就是淡出嘛，因为你产品没有特色、没有门槛的话，那个势必的那所以说我们后面整合出来的，现在就不卖产品了，就卖系统。那系统的部分呢，我们也要找到对的人来做，
哦，所以说目前在大陆那边有设的点哦，就是杭州、西安、广州、福州、厦门啊。刚刚讲的就是前面讲的就是要做功课的啊，因为今年那个冒险这边有邀约公司啊，就是跟着台湾民兵版做智能生活体验馆，啊，就是因为没有做功课，所以跟着跑的那些地区拢无公司的店，啊，所以在展的当中都客满，很多人都问这个会呼吸的房子啊，会自动感应空气不好的窗户。怎么卖？你们这边有没有人安装？都没有，这个是没有做功课，那这个部分我们会改进，然后跟冒险这边，好好沟通。那也希望各位先进、各位前辈，能够多应用冒险这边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资源。好，谢谢各位。好，谢谢吴荣副总经理的这个分享啊。没想到一个字这个 sumimasen 就可以促成我们的这个冰腾公司的斗志啊。那刚才他也分享，其实冰腾公司大家整个可以听得出来，就是整个公司啊，应该企业文化是技术本位啊，技术本位。咱这里总经理哦，就个诚恳哦，恭维诚恳，慢慢讲了，大家都被你吸引住了啊。好，那我们因为时间的关系待会儿大家也可以跟